今儿生意不太好啊。等等，那是什么？我的天啦，这是蜘蛛火车的蛋吗？今天可算是赚大发了，而且还是一颗粉色的蛋，一定可以卖个好价钱。我的孩子！天啦，我的孩子呢？昨天我太累晕了过去，然后一个红色的人把我的孩子偷走了。天啦，不行，我要去把我的孩子找回来。粉妈妈不知道的是，抢走她孩子的人就是斑斑乐园里的大红斑斑。她偷走蛋的初心本来是想要卖一个好价钱，可是让她没想到的是，这颗蛋还没等她卖出去，就已经孵化出来了一只小火车。这一下子，小火车的价钱直线下降。可见钱眼开的斑斑立马想到了一个好办法，让小火车去街头乞讨，为自己赚钱。就这样，他们俩母女过上了一样的日子。一个为了寻找女儿，整日在外面风吹日晒，而小火车为了帮斑斑赚钱，也被折磨得不成样子。好心人，给点钱吧！他的身体，他的颜色，天了，不好，他有危险！小心，快离开这里！你是？居然被他找到了！你还待在这里干什么？快给我回家！求你救救我，救救我！居然还敢喊救命！等会儿回去有你好受的。天了，那就是我的孩子！站住，快把我的孩子还给我！还你的孩子？追上我再说吧。我的孩子，我的孩子！我这是在什么地方？你是谁？别害怕，我刚才看到你躺在雪地里，怕你有危险，所以就把你给带了回来。原来是这样，谢谢你。不客气。妈妈，我终于找到你了。